人世间饰演的十位国家一级演员，第一位李光复，剧中饰演领导明部长；第二位李建义，剧中饰演军工厂书记；第三位许文广，剧中饰演许厂长；第四位徐敏，剧中饰演盛部长；第五位李大强，剧中饰演老总廖简武；第六位辛柏青，剧中饰演周秉义；第七位沙日娜，剧中饰演李素华；第八位宋春丽，剧中饰演金月姬；第九位马少华，剧中饰演郝省长；第十位张凯丽，剧中饰演曲秀珍。